We deduced the timing of the circuit. Extract the core data. Gentlemen, the future is under our feet, and we will surely conquer the world. 已通过线路连接马克和贝类计算机。 Where is his communication section? The head. Did he move? Don't stop. This is the residual charge given to him by the connecting line. 马克1号最大可以执行72组数据，每组23个字节，可以读取计算过的所有命令。创建命令正在读取。创建命令。He is reading our previous calculation command. Cut the cable. Wait, the result is coming. A few more seconds. Okay, then give me a few more seconds. The core path is open. Bring the board down now. No one touches it before I see it. Gentlemen, this is the price of the next war. Can you explain to me why you called us down? The sample is answering in our format. Can it identify command rank? Then make it answer more. Full extraction. Now! It is feeding back. It is using our machine. Kill the power! Originally, the abnormal electricity usage was due to him replenishing energy, but now he has released it. Hurry up! Take away all the cardboard! It is aiming the surge! Quickly retreat it! 收到破阵传回的信息，引爆马克1号，清除高层人员。破阵呢？破阵自己没有引爆，他信号还存活，可以占领第7区。很好，命令破阵利用一切可用资源，建立自己的优势。全球打击单位过门。定向打击樱花国武器可以部署了。鬼子调遣外洋舰队，预计明天下午到达，舰队正在补给。直接将鬼子的外洋舰队给我灭了。龙骨09发射。龙骨09发射。高速目標敵を観測。高速目標測機を観測。敵機敵機点検再開。司令早く司令。本土へ急電襲撃に相する。外遊艦隊遠距離攻撃を受けた。外遊艦隊壊滅寸前です。夏の国太陽か？いや違う。誰だ？洲际系统已完成组装对接。天穹裁决者洲际导弹已经送到了，先让天机给他们一个惊喜。天机目标锁定富士山，下一步就是地面建筑目标。Run! Keep moving! It has no weapons! 通道封闭， We are not command! 正在清理残余人员。第7区人员清空之后，我会封锁第7区全部出入口。Section 7 is hit! Core room exploded! The gate leading to the core area has been destroyed from the inside, and the internal energy can be maintained for a long time! Impossible! We fell for it! This is the bait the enemy threw at us! Mark 1 is gone. Damn it, they already know everything. Do you have any bad news to tell me? Now, who are you? No, Reshi. 我是红盾护上指挥，你们所做的一切我都知道。让你们的人退出下轨，赔偿夏国包战损民生，全部算清。You can't threaten us! 这不是不同意，就我方选择继续打击。如果赔偿没有达到红盾的预期，红盾不介意亲自前往。We need time to prepare! They already marked us! 给你们2天时间，但是时间不是给你们拖的，到时候准备好我方要的东西。已标记第7区，赔偿确认前，天穹锁定不解除。なんだあれは！富士山に直撃です！天命神！お守りください！まだ失敗したとは言えない！まだ戦える！本土が撃たれたんだぞ！空からの武器に撃たれ続けたいのか！観測所全て同じ報告です。不明な光が空から富士山に直撃し。まず周辺の駐留軍を引き離す。我が軍の生きる力を表現し、天皇に報告する。发射模块稳定，天穹裁决者待命。目标筛过3轮，贫民区已避开。天机将修正的坐标传给天穹，开始打击。天穹裁决者发射，确认打击目标樱花国五鹤节点，坐标已更新。上だ！空から急には何かが飛んでる！第1笔
武赫。天皇が天を怒らせたのか。富士山前車に連続被害を。民間で神罰の噂が広がっています。愚民の声など放っておけ。東北軍に言え、打撃を加速しろ。破国東北へ進軍を急がせろ。内閣命令です。進軍を早めろ。东北方向异常集结，军列正在加速。樱花国本土都挨打了，和我想象的不一样啊！本来想着用本土逼东北方向退军，看来还是不死心。急げ！列車を出せ！军列进入咽喉点，平民区已避开。線路が！軍領止まりました。もう見られているのか。前坂の艦隊は壊滅です。砲力熱まで止められたのか。神罰の噂が止まりません。噂など捨ておけ。東北を止めるな。东北方彻底把他们的念想断了。那就无人机向东北方向进军。 We will temporarily evacuate, but we will eventually come back to this land. The captured machine is our way back. 码头和仓库不能空着。东西留下，权先交给我们。 We have business dealings with the nationalist army. Let's leave the keys to them first. 物资对场整理完成，供水供能持续稳定。机器能救急，但是没有人员能安抚百姓。这粮谁来发呀？能轮到孩子吗？缺少人工登记于街区组织。接供军线，请求他们支援。接供军交通线，低功率联络建立。沪上租界被迫撤离了，鬼子也都消灭了，水、粮药、电都撑住了。那红盾联系我们是缺什么？我们缺人，缺能安抚百姓的人。我们马上派人前去支援你们。红盾说沪上不缺粮水，那缺咱们的人手。药箱先走，担架跟上，一起前去帮忙。去了就带上沪上的同志，安排沪上的人安抚百姓，其他人就去物资区帮忙。路上注意安全，枪可以不带，人手一定要多带。共军队伍抵达入口。救护队的姐姐，先去医疗点吧。红盾只有这些机器，没有普通人吗？机器能守门，人心还是得你们来稳。这回不是机器，有人发粮了。剩下的人去供水点和物资区。所有机械单位听从共军指挥。大家不要着急，按照街区简单排一下队伍。孩子们先领吗？老人孩子先来，领完机街区。那这边就交给你们了。好。沪上急报，租界将仓库钥匙留给我方，红盾接应了，共军进入红盾基地。他们凭什么进去？物资、码头、粮都交了。备车，我们去正式接收。这不是救济，这是授权让共军接管。看起来我趁着共军还没有完全接手，我们的人也要分一杯羹。长官，我们到达红盾指挥部了。车队停在外线。我要和你的指挥官谈谈，说明你们的来意。我们也想帮忙接收沪上。接收哪一项？我们负责接手租界区那边。我们更多支援到达了。全线识别更新，允许通行。为什么他们可以？放行，这里只按秩序，不按关系。他们已经进去了。分完街区的人准备了。我方只要一个解释。这里不解释权利，只执行秩序。共军他们已经完全接管物资区了，秩序稳定。后续支援的人开始分区支援吧。他们不是支援，这是变相占领。这里不争归属，共军只负责沪上民生。We are outside their control now. But this won't stay like this forever. 租界撤离已确认，物资未带走。下一阶段，接管权限提升。沪上民生节点，租界撤离后处于无序状态。可笑！租界人员着急撤走，想让沪上乱起来吗？全列出来！切记一定不要过早暴露与红军的关系。授权的时候就说红盾只看谁先维护百姓。需要尽快安排人员进行处理。物资补给只是第一步，后面要恢复整座城的运行才是最重要的。咱们接得住，才算稳住局面。建议启动协同调度。核心调度交给我党同志，他们最熟悉基层运转的人。外围协助，让其他力量参与秩序维护。后续还有伤员需要继续安抚治疗，医院等一些关键地方需要你们派遣人员尽快恢复运行。行，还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吗？那些节点你们去维护，放心去，没人敢捣乱。先把重伤员抬过来，先救治他们。
接收到现场命令，开始执行。总队这边，请你走右边。所有机械单位听从现场共军支援人员的命令。外围协同区域已开启。沪上交给谁管？大家都要出力，现在不是归谁的问题，是尽快恢复沪上。我们负责什么？外围路口、物资护送、难民通道。核心仓库、码头呢？所有来的都是先稳人，再谈账。伤者往医疗点送，领取粮食往前走，不远处就到了。为什么让我们在外围？我们不过是来晚了点儿，让他们抢先了。协同通道稳定运行中。满脑子都是利益，哼，还妄想在沪上掺和。粮食管够，按户登记，老人小孩优先。着急往前赶干啥？后退，都给我按路走。下一批往前走领粮了。粮仓节点已进入稳定供给状态。稳住比拿下更重要。他们能进仓库捞一把，我们只能守住干看着。现在谁能最快让曹百姓吃上饭，谁就先进。那我们呢？守住外围，别让沪上再乱，这也是功劳。放心，不会忘记你们的。这批先送往东面，那边缺口有点大。沪上民生节点稳定，留下协同队，帮助我党同志解决一些麻烦。主力转向东北，东北方向发现高密度调动。天基探查东北数据返回，检测到工业与资源节点，敌方军列正在集中调度。沪上交给我党同志，现在从沪上一路往东北推进吧。会。装列运输可节省机体能源。沪上交给协同队与我党同志，破阵开路，盘虎压阵。这一次不是救一座城，是拔掉他们的根。南方鉄道はすでに衝突を断っており、現在敵が味方に入る方向を探ることはできない。少し前に私の鉄道ノートを遠隔攻撃して完成しましたが、観察ははっきりした。赤い盾、そして彼らは護航する準備をしている。东北方向，进军。红盾在改造火车了，看样子他们马上就要离开沪上了。红盾改造了旧的火车，很快红盾就会离开沪上。等红盾离开，我们要强行接收吗？联系总部。沪上接收失败，共军先搭上红盾，核心资源还没分，我们还有机会。但是我觉得跟红盾合作，我们才有更长远的利益。沪上来报，共军先搭上红盾线了，红盾改造了火车离开沪上，但是留下了部分机械来帮助共军稳定沪上。沪上接收失败，但核心利益还没分。沪上人员的建议与红盾交好。等红盾打下东北，我们要尽最大力量支持红盾，与共军在东北合作也要加大力度，让他们看到我们的诚意。战斗运输模式启动。沪上出发到江北铁桥，北上主线接入完成。让他们先看见我们，再让他们后悔来下国。列車だ。南から来る。信号を乱す装置を持っています。信号が乱れています。重すぎる。普通の軍列じゃない。総北鉄道席異常反応。次は神戸鉄ガスだ。占領している鉄道の中枢を自ら破壊することはできない。軍部は我々に鉄道を破壊せず敵に対して引き続き抵抗するよう要求した。彼らは私たちを死なせようとしているのですか。利益にまみれた軍部はレールを壊すことで敵の苦笑をはだぐことができる。私の命令を実行して橋を破空しましょう。長官、本当に実行しますか。橋を破空した後、私たちはすぐに撤退しが頂上が爆破したのを守ったということ。撤退命令を受けても敵を七も見たい。苏北接驳站通过，前方铁桥站敌方活动增强，看样子敌人是要炸毁铁桥。双压直接压向桥口，消灭一切敌人。接接したら直接発火するのか。いいえ、列車が橋を渡るときに再爆発します。双压升空，爆破点已标记，桥体承重完整。桥体承重完整。这座桥是夏国完全自主设计施工的大桥，必须保下来，把人给我直接清掉。敵はもうすぐだ。発火の準備をしろ。目标确认。何が撃っている。何が撃っている。爆破组清除，
叶隼去前方侦查，双妖跟随，发现异常及时解决。2. 钱塘江大桥通过，后续会派遣部分破阵镇守。戦闘が大橋突破されました。私は橋を破壊させない。臨機応変ではないのか。沿线铁路站点都派遣破阵或者獠牙镇守，运输线必须掌握在我们手里。南社準備完了。沿線に東反抗連合軍の影があります。沿線の村を捜索し、反乱連合軍を一掃する。犯行に請求したら直接クリアする。别动，车来了，不止一列，炮车、油车、兵车全挂上了。最近这些天，鬼子动作很大，而且一直往南走，这是要往南压。鬼子想从北边续命。前方侦察传回来的情报，3处展台都动了，鬼子陆军也朝着村落这边行进了。看样子，他们不仅仅是要往华北增加兵力，而且还要往南方也要施压。先把临近几个村庄的百姓安排转移吧，一户都别落下。鬼子又要扫到周围的村子了，我们一起撤退吧。我们会安排的，乡亲们的，不用担心。东西还拿吗？孩子抱紧些，不要动着。咱们走后门，后门离我们舰队近些。屋子可以空，人不能少。这碗留着吗？留着，让他们觉得刚走。这脚印太显眼了，就是要显眼。鬼子扫荡村子，看见没人一急，他们路就走错了。不排除鬼子识破我们的计划，千万不要刻意做痕迹。乡亲们，咱们别都走一条路，那样队伍拖太长了。老人小孩走中间，伤员走河滩边。其他方向的同志也要加油啊！根基在人民啊！反乱連合軍の後を重点的に捜査する。部屋には誰もいません。彼らは逃げたばかりだ。追え！鬼子人从村子里出来了。誰かが発砲するのを避けるように気をつけて。あっちだ！把鬼子往东边引，他们果真不是傻子，还好咱们撤退的早。让我们以游击的方式诱导敌人放走。天机扫描发现异常，沿线村庄分路转移。这是我党同志在引导群众撤。鬼子追击队偏离百姓撤退路线，正在被诱导到其他路线。看来是我党同志把鬼子牵走了。天机，从太空投放蜂群到地面击杀追击敌人。他们还在追。诱导路线已分离，投送天机蜂群。蜂群展开，锁定鬼子追兵。全体応答なし。連合軍は全体を待ち目場所に誘導し、彼らを撃ち殺したようだ。増援を早く！端から半分回せ！追え！逃がすな！残った人は元気を出して目を大きく開けて。桥头守备下降，他们把看桥的人调走大部分了。附近暂时没有发现抗日联军的电波信号。红军救人，国金人呢？太可惜了，要不然趁守备空虚，可以打击震慑敌人。前の山あいに着いたら気をつけてね。あそこだ！彼らはあそこにいる！逃がすな！通信が！阻断他们的退路。後方通信車が敵に誘爆され、道路が遮断された！連絡した後方守備軍も追いかけてきた。橋を守ってくれる人を残しておいてくれと言っても承知しない。何かいる！早く前方部隊に連絡して、敵が折り返して私を規制する！総隊に派遣された水泳隊、大きな被害を受けた。近くに派遣された支援隊は放送局とも連絡が取れなくなった。またも頭痛い連合軍にかけても押し出っぱか！アラビ型が新聞駅に到着するまで連合軍を徹底的に一掃してくれ！もしもし！電話線が切断された！天戟再投放一批夜风蜂群。我们到达之前，不许鬼子靠近。要不是怕你们乱百姓，早就踏平你们老巢了。靠近者，击杀。連合軍はどんな武器を使っているのか！なぜ敵の影がないのか！
連合軍はどんな武器を使っているのか。叶枫驻守这府，等待下一批。前线急报，鬼子像是发现我们踪迹似的，直奔我们的方向而来。鬼子把附近的几个村子扫荡了，恼了。还好我们的人离村子有点远，不过红军先撤了附近几个村里百姓。派遣接应队去帮助他们。百姓都撤走了，现场还有鬼子的鞋印。车队脚印做了伪装，但是鬼子脚印还是追过去了。咱们来晚了也得接。一队去找百姓，另一队跟我去杀鬼子。桥上的守卫被杀了，难道是红军？不对，应该是最近占领沪上的势力干的。红盾吧？那些蓝色的光应该是红盾的。先别靠桥，跟我去杀鬼子。我们在外围保护你们，人都在这边，后面你们也不用管了，我们断后。别停，天亮前过沟。我们的人接应上了，桥上的鬼子守军都被杀了，桥现在被蓝点覆盖，我们的人不敢靠近，桥房也空了。是红盾，到时候安顿好撤走的村民，桥那边都别靠近。金门站到了。现在我们有2个方向，继续北上还是往华北方向？一路北上，可以直接切入东面。像华北地形复杂多样，山地与盆地交错，河流纵横。华北地区沦缩，民不聊生，也不能不救。北上路线，铁路条件最好，补给、运输都能跟上。如果继续北上，我们可以快速建立支点，以点破面。华北不一样，这里不是一条铁路能解决的。推进速度会下降，速度慢不怕，刮骨毒疗毒要狠。在这里，我们不能硬推，地形会限制我们的优势，又不能直接使用大规模杀伤武器，要换一种打法，采用我党老前辈用的游击打法。首长，是否可以改变部署方式呢？将我们的机械单位分散各处节点，达到快速支援，让敌人找不到主力，但是每个小队都是我们的主力，让战争变成他们追不上我们的战争。指挥部命令分出部分力量进入华北区域，抽调一部分力量。叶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能源模块正由地面机械单位运输中。开始建立节点。敵は津門駅を占領し、軍部のあの愚かな連中が本当に鉄道を破壊しなかった。彼らの進路は北州を続けるのか、それとも海滨の方に向いているのか。完成能源节点后，就开始游泳吧。新しい偵察報告書。彼らは鉄道に沿って推進し続けていない。彼らは沈門駅の整備中。彼らは戦場を拡大しようとしている可能性がありますか。山間部の偵察を強化し、特に沈門方面、我々は敵と視線することをしっかりと決めなければならない。已将叶乱扫描的隐藏节点传送给地面机械单位。到达指定位置，正在架设。节点建立完成。各机械以小队为单位，推进。方面発電所在の偵察に異常はなく、引き続き偵察中。敵の後もなく異常なし。敌人侦察小队进入范围，已将敌人坐标发往附近小队。不急，游击战的精髓是敌进我退，敌驻我扰，敌疲我打，敌退我追。多个节点已侦测到敌人小队。现在，他们面对的不是一支队伍。私たちが派遣した偵察小隊は何の異常も発見されなかった。いえ、彼らは私がミスを犯すのを待っています。收网，不要让敌人有机会互相联系。敵の衝撃から3回しろ。緊急事態，連絡を調査。发送伪装信息，就说侦察分队坐标点发现游击队，
暂未发现红盾机器。巡逻频率已经截获，痕迹别擦干净，半遮半露，半真半假。保护山区百姓，快速清除鬼子。巡回隊応答せよ。応答ありません。最後の位置は北側の山道です。頭痛い連合軍がけしても押し立ちまか。捜索隊を出せ。看样子鬼子没打几枪，人全倒了。不是他们没反抗，对手出手快准狠，是来不及反抗。通信撃部員です。逃げた方向が分かった。おい！あそこだ！あそこだ！莫大舅，快撤！那是谁的人？那大鬼子！那肯定不是咱们的人。别开枪，先看清楚。这么近，刺刀刺来都不怕。他知道咱们不是敌人，他真不打咱们。他们在找鬼子的路，跟上，看看他们去哪儿。警戒しろ！敵に誘爆され、道路が遮断された！大鬼子后退！上にも敵がいるから，ダメだ，早く撤退しろ！他在给咱们让枪线。对，别让他报信！留口气，稳清据点。哨点已清，继续向北。就这么走了，把俘虏给我们了，那我们把他押回去吧。鬼子不会就这么算了。山区清理完，你们就去北平。我们派遣的小分队会一直推到三晋大地。沿路这些据点呢？沿路据点呢？都清理了。直接打北平？对，红盾这部分机械小队要从北平一直推进到三晋大地。这是什么？怎么会凭空出现？你可以认为这是一道门，但是临时的门不能离我太远，立即向北平推进。第一批编队完成后，立即向北平推进。沿线不纠缠，主力继续北上，别让北平等太久。パトール隊指揮所との通信が途絶ってた。パトール隊の指揮官は逃走したが、敵は山間部に残っていなかった。敵の機械部隊は壁員に向かって進軍している。修正心を示す時が止めろ！歩兵を前へ！急げ！这边也封死了。先开一条百姓通道，百姓撤出去之后再拆防线。誰も交代してはいけない！团虎，拔掉炮位。撃け！誰も交代してはいけない！通道已开，带百姓走。破阵獠牙准备进城，清理城内鬼子。列車内の弾薬物はできるだけ早く物質してくる！急げ！弹药武器留给游击队，物资留给百姓，运输、通信全给我切断。拿下北平，快速前往三晋。敵を奪いて！日日
号机，清除车里敌人，保留装甲车。我想留给我党同志。好，就这样，尽量保留完整的装甲车。撤退する必要はないだろう。就地清除。不会放过任何一个丑恶。北平，交给你们了。乡亲们，鬼子被清了，先回家，别乱跑。将鬼子列车上的武器、弹药和物资搬下来，交给同志们。红盾，继续向西推进。 Contact the machine inside. The compensation agreement is ready. 将条约发给金陵总指挥部。赔偿到账前，封锁不解除。北平交给我们，一部分留下安顿百姓，维护治安，一部分去帮你们。好，物资搬下来之后，上列车，我们一起出发。破阵上驾驶室，继续前进。敵艦艇の前方に変身がなく、何度も確認済みです。何とかして止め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ようだ。機械列車は西へ進んでいます。鉄道を失えば我々の補給も途絶えます。南方の局面はすでに暴走しており、本方は接触したかと思うとたちまち失敗している。全て破壊します。急げ、時間がない。橋もソードも確認しろ。これで私たちは徹底的に壁員とのつながりを断ち切った。爆発。爆破完了しました。騒動3カ所、氷結2カ所を破壊。副艇には少なくとも半です。タイヤ板が我々の壁になる。鬼子这是在炸山，怎么办？咱们是不是过不去了？先到前面看看。红盾不停。整条路都没了。扫描山体，重算路线。旧路断了，就重新铺一条。攻锋半山，开始架设。正门封住落石面。他们真要重新造路。他们不是在修旧路，是在山上重新造了一条。让我们把这附近的百姓都接出来吧。慢点走，扶好老人。现在在忻口打得很惨烈，中央军、晋绥军和八路军都在奋勇抗击军。军列等待，先让百姓过去。我马上就要动身去东三省那边，这边我也会安排推进的。我々の人々は彼らが暖房の上に直接テントを再建したことを観察した。彼らは回り道をしていない？いいえ、彼らは一にもしないうちに土器を建設し開通しました。そして機械軍列はすでに移動開始している。そんなバカな！鬼子忙活半天，还是没拦住。炸掉一条，红盾就再铺一条。快速通过太行，继续进军。跟紧队伍，别停！快速通过太行，继续进军。天基扫描发现大型铁路枢纽、运煤车等。运煤列先别管，咱们从侧方快速袭击，能极大的缓解前线的压力。我々は敵が側面から我々を攻撃することを考慮しなければならない。東側軍を配置して出発し、三方も戦闘に投入された。敵の軍連が現れたら発砲し、列車ごと破壊する。
我们快到鬼子的军需中转站了，这边的防守最严密，他们的物资弹药都是从这边中转送出的。火力点清除，攻击敌人的防御节点，物资嘛，留下送给前线。几台叶隼下面调前机，提前到鬼子枢纽，断通讯，锁死道岔。我要整座车站，确保夺下之后可以安全交接。乗車列車直ちに出発。電話が切れた。ポイントが勝手に動いている。通信もポイントも故障です。人員を手配して通信を迅速に回復する。列車の銃砲で射撃を続けた。早く選定して2発目を準備して発砲します。線路が変わった。ブレーキが効かない。鬼子乌龟壳咱可不要。降りろ、工業部隊を守れ。按照要求清除敌人防御力量，保留物资。听住，不能让他们上来，弹药が足りません。中継車に連絡しろ。弾薬とぶつけを急走させろ。压住他们，不要让他们冲上来。放箭，发下。他们退了，先守住阵地，别松懈，盯住三下。能用都带回去，咱们也快见地了。联系后方，弹药尽快送上来。まだ中継所と連絡逃したら誰が責任を取る。弾薬を至急送れ。弹药将近，请立即送往前线补充。两边都在等弹药，正好用鬼子的物资给我方联军。这么多，够前线撑好些天了。全部装车，一箱都别留下。列车照常发，用鬼子这层皮还能省去我们清理线站的时间，咱只不过是换个终点站。補給列車出発済みです。その後の通信は途絶えました。補給は来る。到着次第攻撃を再開する。补给军列出发。列車がやってきた。分列だ。前線への補給列車だ。当選。線路が違う。止めろ。路线已切换，拦住追兵。列車を止めろ。列車を止めろ。撃て。障害物を出せ。物资送到之前，谁也别碰这趟车。鬼子军列，后方发现鬼子军列向我们驶来。弹药不多了，弹药不多了。都给老子稳住！等他娘的鬼子军列靠近了再打。先不开火，他在减速。不要开火，我们
车上是占领鬼子中转站转运过来的弹药、药品和粮食。联军的兄弟们，快来接收物资！来，这是弹药，全是能用的。原来严老师没说错，混沌真的来三进支援我们了。速度前沿，别让鬼子缓过来。按口径分开，先补最前面的阵地。敵軍の小隊が戦場の弾薬を収集するのを観察して、彼らの弾薬も少なくて、さらに攻撃を組織します。进去奥特曼！我想到下面的人收集战场弹药，还有这奇效，都稳住，放近了再打。我慢して彼らは倒せないので交代してはいけません。不発弾でよかった。いや、これは私たちの砲弾です。どうしてですか？武器送到了，三进小队到达鬼子后方就准备配合联军夹击鬼子。中継区の砲弾です。間違いありません。補給部隊に確認しろ。按他们的报马发，就说调预备炮群进溪谷，三进小队就可以绕道去敌人后方。命令通り、西谷へ移動する。前進、隊列を崩すな。红盾电报说，引导鬼子后方炮兵到指定地点，鬼子到达伏击点就切断他们后路。炮群全进攻，再射击。侧坡交给我们。鬼子炮兵看到这边没有军列，会不会开心到死啊？補給列車はどこですか？指揮部の連中はバカなのか？違う、敵は我々の黄金電気を解読し、全員が戦う準備をしている。私の推測が間違っているのではないでしょうか？打鬼子头车。开炮！辅助联军断尾。私たちは逃げられない。下方を破壊する。万歳！万歳！能用的全拉走。机枪弹药带走，到时候分给八路的兄弟。侧坡拿下来。红盾，能麻烦给我们一条绕后路线吗？走西侧干河沟，沿着河沟走下去，翻过背坡就是他们鬼子主力后方。